我受够了众人都说我笨，这是柯丽菁妹妹对世界表达出的第一句话。一位无口语又患有脑性麻痹合并自闭症的身心障碍者柯宏宇，在7岁时第一次接触到打字沟通，他打出来的字让柯丽菁一家深受震撼。就有一位志工就拿着这个键盘走到我们的妹妹面前，然后我们全家都围着他看，就想说这怎么可能啊，就是我们从来都没有过奔奔奔奔，哎，就是你要叫他打出这个东西，就是太扯了，这不可能。但是我们就看着那位志工就扶着我妹妹的手，然后就打出了他第一句话，他说了我受够众人都说我笨。然后那个瞬间我们就是家人都愣住了，就是我们被他这个障碍就是整整限制了7年，都不知道原来他其实在这7年内他都是一直有感觉的，一直都有在认识这个世界，有在听着我们说的话。所以在过程中其实从他第一句对世界讲出来的话就知道他所经历过的不公平对待，或是大家因为这个障别就被限制住对于孩子们的想象。因此柯丽菁以替妹妹逐梦为灵感，结合理科和特教背景的大专生，一同为多元障别的特教生带来日常生活中的简易科学，进一步透过特教生科学培训，使特教生成为具备教学能力的特工，科学交由特殊生来提供，进一步教导特殊生和社会大众，扭转特教生只能被动接受的刻板印象。